何时得与平生有？作字观书共一灯。他们也不是说小红低唱我吹箫那种，而是各看各的书，我们都有各自的交友的圈子，各写各的字。大家交了不多的，我们都在各自的，但是就是在一个灯下。凋谢，我会守在你身边，用沉默坚决抵抗万语千言。倘若这世间一切都在无情的崩裂，我会用手中的线为你封缘，陪你看日升月减，陪你看沧海变迁，陪你一字又一言，不下回忆的诗篇，陪你将情节改写，陪你将八荒走遍。我觉得云霄是一个非常非常全面的人，他内心是住了一头大象。是我的心头血，这是缘，亦是命中最美的相见。别恨天，笑容更是隔壁的月。再一遍，记起从前的一天一天，不愿我不在身边，记住我会在你的身边。他叫陈玉军，是讲粤剧小粤剧还是我是跟越剧是有缘分的，是出生在嵊州，从小就在越剧的氛围里面。我觉得我跟他之间是互相欣赏的，也是真正的互相欣赏的。时间不停歇，仿佛落叶飞花般无解，而你在这里求我跟他之间还不是那种所谓的闺蜜情，我觉得是。陪你看美海的月，陪你多甜蜜的街。我们两个沟通的时候是可以抵达内心深处的那种，对，在同频上面。刚才说同频。陪你过的那些年，终究会化作永远。记得我不曾后退，我觉得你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女孩子，你值得拥有一切世界上最美好的东西。全世界不舍的是对你的留恋，含泪别总是我们就是只要在舞台上，那就是一辈子啦。我的愿并非只手相看泪蔓延，但是你一往无前，觉得你要多爱护一下自己的身体。就是不管是10年以后还是20年以后，我的心依旧是现在这个样子的，到老到死，就是对于越剧的这颗心依旧是现在这样的一个青春热爱的心。不管那个时候会成为什么样，但是一定要坚持住自己最初的时候那种最清澈的爱。我只是因为那份很纯粹的热爱，但是不管你们在哪里，我就在这里。大家都来吧，老板娘好酒好菜准备着。就这样。在我有一次跟你哭的时候，真的哭得好伤心好伤心，他突然很认真的看着我，云霄你知道吗？你的福气在后面呢，你知道为什么？他说你的鼻子长得特别的好，又圆又面相，就这么一句话，他就这样一句话把我从就好像绝望的谷底，就直接就是我的世界整个就好了。这还可以，可以。